我的名字是吴俊廷，今年刚毕业于中原的电机资讯学士班。那现在我正在申请美国的电资类的研究所。其实从小一直都想要就是出国念书，甚至可以生活待下来，因为可能家庭环境的影响，所以我就想要申请交换。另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我想要去美国读硕，那我想说有交换那个经验，那之后帮助申请应该或多或少帮助。之所以选阳朔，是因为当时有比很多家有上托福的补习班，但后来试上完之后，觉得阳朔整体感觉资源比较多，然后老师循序渐进教的不错，所以后面我就选择阳朔。在考托福，就是因为想要申请美国研究所，那一站的分数远远不够，所以第二次就是想要再考一次更好的目标，就是想要申请美国50名左右的学校这样。交换之前有上托福的课，上完之后我觉得就是老师都有提点一些那个准备的方向。那结果我当时第一次上的时候，我就写笔记记录下来，重新看那些笔记，我就是比较快的可以抓到老师当时讲的重点，要注意哪些地方。然后例如说写作地方，公式大概是怎么样，大概要怎么准备，心智图大概怎么画，不同科目不同准备方式，我觉得有因为老师帮忙去提点，在回台湾之后准备就比较有方向这样。先讲说好，就是说是外师上，每一次上的时候他就会分组，然后练习讲，轮流讲，会计时。在这之前，老师媒体当然自己会先示范，比如说的地方，老师给我们一些应考的技巧，注意不能犯的一些错误。听力的部分，我觉得老师有像口说老师一样去讲说要注意的地方。除此之外，我自己有一直在练习用网络上和外面的一些资源教材去加强自己听力的部分，读还有写的部分我一直都很弱，这两项。回来台湾之后，我就是刷老师给的那些教材。那写的部分的话，去看网络上的托福真题，练习即时写，给阳朔老师帮我改来加强这样。我是看托福口说的真题去加强，例如说题目列出来。然后你阅读完题目，你会花可能一段时间想，然后最后讲出来，都会计时。那我自己就会针对一题，然后一直练习，可能一题我就练大概半个小时，尽可能要求自己能达到范例。这样子一阵子下来之后，最后口说就是习惯，就是会表现比较好。第一个就是 GPA 不能太低，因为填交换学校会有列一些志愿，第一个就是靠 GPA 去筛选。因为当时我上阳朔的托福，然后所以托福成绩其实是相对就是不差的，最好是可以有比较多的那个经验，就是可能社团啊，然后不管是实习啊、论文啊，然后还有可能志工，然后你的领导能力，然后你的多元发展等等的，觉得会比较有帮助。因为当时要准备专题，然后申请文件等等，所以其实当时主要是走上。最大问题是我回来之后，我没有花最多时间复习，没有花时间去好好刷题，所以第一次准备基本上就是这样，真的不够。所以会建议真的上完回家，真的要复习老师的那个上过的教材，规定自己一个礼拜至少要练习一整回，听说读写四个科目都要练到这样子。那这样子准备下来，可能两三个月之后就会自己有感觉，会有进步。对，我会推荐阳朔，因为他们托福老师上的都蛮细的，提问老师都可以很愿意帮你回答，然后回答得很仔细。除此之外，阳朔在上的时候其实都可以去用录影带去回去去看再复习，针对比较不熟的章节可以再加强，这个是我比较喜欢阳朔的地方。